到的那一刻，我发现他眼睛发烫，然后我以为他来的那个过程摔坏了。但这是他基因吧？我其实被骗了。葛中山苟泰康以为被飞机摔坏，不舍他搭机来台憋尿20小时。这只可爱的查理斯王骑士犬叫小潘，是饶舌天后葛中山宝贝的毛小孩，今年7岁喽。谈到当初养狗契机，在网络上看到他的影片跟照片，觉得这个狗太可爱了，一滑到就一见钟情。一见钟情吗？一见钟情啊！对，他从韩国飞来美国，照片里头没有看起来眼睛有什么状况。到的那一刻，我发现他眼睛发烫，然后我以为他来的那个过程摔坏了，就眼睛不对称了。但这是他基因吧？那你小时候就有养过狗的经验吗？我没有，完全没有。第一年很辛苦，他小朋友，所以他那时候乱尿，还不太会尿。终于教好他怎么在那个尿布上尿。他习惯尿，我回来就大便在上面到处踩。葛中山回忆，小潘刚来的时候，他还处于忧郁低潮期。我觉得忧郁就是什么都不想做，但我就是得起来帮他做饭，丢他。我养了他6个月后，我就忽然那个某一天，2019的年底就。那个味觉就回来了，好像忧郁症就没了。应该是从饮食跟作息开始。你有一个小生命靠依赖你的时候，你就有一种责任要做到。我觉得他根本就是命定来救你。我现在觉得是因为他已经陪我做了很多我可能以前没有想到的事。去年他将小潘从美国接回台定居，但过程并不轻松。除了180天前要让狗狗先接种狂犬病疫苗，我就让他受训练去可以在飞机上，然后我有请了一个医师来开，他证明说他可以上飞机陪我在身边这件事。他等于是安抚犬。对，类似。他唯一很辛苦的是他憋尿。我训练他是憋到16个小时，但那个旅程其实快20个。他一落地他就我管就你有没有比较受不了他的地方？他有时候会跟我吵架，他要早一点吃食物，然后他会先然后我说不行，现在还没到时间。